今日嘅柬埔寨，昔日嘅高棉，曾经有过辉煌嘅历史。吴哥窟被誉为世界七大奇迹之一，谢霆锋将会亲自攀上吴哥窟最神圣嘅莲花圣塔。而家望翻落去咧，系直嘅，差唔多我谂有八十度角度啦。国运可以经历兴衰，人民关系却千载不变。每个人可能最终都会回归家庭，由做人个仔到将要做人老豆，对父母、家庭，谢霆锋终于学懂接受、体谅同包容。佢有啲咩咧？我唔知。咁我系近呢一年先至俾多咗时间我老豆。就等谢霆锋同我哋一齐喺柬埔寨以爱回家。在千几年前的柬埔寨，曾经出现过一个强大的高棉帝国。在今日柬埔寨嵌笠的巴肯山下，这片一望无际的盆地，就是当时高棉帝国的其中一个首都吴哥。高棉帝国定都在吴哥的年代，在历史中称为吴哥王朝，而被誉为吴哥王朝最伟大的统治者加雅怀尔曼七世，更在这里建立了一个规模庞大的吴哥城。今次嚟到柬埔寨，好兴奋可以嚟到吴哥古城，因为咁样先至可以真正感受到柬埔寨古代文明同光辉嘅另一面。通过呢道城门，我哋就可以入去吴哥古城。后面呢个入口咧，就叫做胜利之门。以前所有打赢仗嘅战士啊、皇帝都会通过呢道门入城嘅。我入去。整个吴哥古城的面积有1000公顷，相等于1300个足球场咁大。呢度曾经有金碧辉煌的皇宫、宏伟的寺庙，但系最神秘的是呢个古城在800年前突然消失。直至1860年，一名法国探险家在森林度发现古城的遗迹，令吴哥古城的光辉再现。入到古城。大概行了10分钟，我就见到一座令我好震撼、好神秘的建筑物。我哋一进入呢个咧，就叫巴扬庙。上面入边咧有216个寺面。呢216个寺面喺边呢？原来整个庙系用49座大型石塔组成，每一个石塔都有四面，而每一面都有一个微笑紧嘅神秘面孔。在我背后这个呢，就是世界闻名的高棉的微笑。有人说是当时的皇帝的样子，也有人说是菩萨的样子。你说是什么？这49座头像，每座至少有3米高，每一个表情都刻得很精致。大部分柬埔寨的人都认为这个面孔就是当时国王加尔华曼七世，而他的微笑就是对他子民的祝福，希望他们永远幸福快乐。巴扬庙当时被奉为吴哥王朝的国家寺庙。这49座巨型头像，再加上城门的5个，象征着吴哥王朝最鼎盛时代所统治的54个省份。据讲，当年巴扬庙兴建的时间超过100年。庙的外墙全部都贴满金箔，镶满宝石，是吴哥王朝繁荣的见证。而在吴哥王朝统治最鼎盛的400年间，他们在吴哥这一带兴建了超过400座大型建筑，其中一座更被称为世界七大奇迹之一。这一座就是吴哥窟。吴哥窟是现时全世界面积最大的古代宗教建筑。
而呢五个莲花圣塔更加成为柬埔寨国旗嘅图案。吴哥窟嘅外围有一条阔190米由人工掘出嚟嘅护城河，呢一条用巨石铺成嘅大道引领我进入吴哥窟。我哋一路行过嚟咧，见到好多呢啲雕像咧，其实就系当地印度教供奉的一個叫做九頭蛇。咁點解狗呢？就係、是、其實單數喺印度教係象徵住好運啦。吳哥窟嘅總面積有208公頃，外貌似一座皇宮，不過考古學家認為應該係一座宏偉嘅印度教寺廟，因為當時吳哥王朝係信奉印度教嘅。吳哥窟嘅建築佈局係以一重回廊包圍住中間嘅中央神殿。而呢个神殿就是吴哥窟最神圣的五个莲花圣塔的所在地。这种格局是柬埔寨建筑的特色，用意是为了尊重寺内的神明。行了10分钟，我首先穿过第一重回廊，我竟然好像入了一个很大的花园一样。古时人会带着莲花很多水果来这个庙祭祀，在我身后面就是有五个莲花塔，不过而家喺呢个角度咧，只系睇到三个。呢个效果喺设计时经过精心计算而出现。原来三喺印度教里面系代表天神系三位一体嘅意思。由入口一直沿住呢一条路，已经行咗30分钟，我终于到达中央神殿啦。中央神殿嘅结构呈四方形，一共有3层，里面通道四通八达，亦有好多假嘅门窗。象征众多天神所住的虚拟国度。以前这里是一个水池来的，整个吴哥窟有4个水池，是给信徒来洁净他身体的。这么宏伟的建筑全部都是用砂岩建成，一粒钉都没用过，全部都是靠石与石之间做入榫位砌出来。一路行咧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呢啲雕像咧，其實就係印度教嘅一個叫做提瓦坦女神。咁就成個吳哥城入邊咧，有大約3000多個啲雕像，但係無論係由頭飾去到服飾咧，3000多個都唔一樣嘅。可以睇到其實雖然歷史咁耐，但係手工係非常之精容易嘅。大家會睇到咧，呢條梯好窄好斜嘅，我諗係代表住上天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。这个的确是当时的设计师专登设计的，登上去的人要手脚并用，好像五体投地那样，以表示对神灵的尊重。现在看下去呢，是直的，差不多我想有80度角度，所以上天堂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这里看下去有5层楼那么高，不过很多人都像我这样，怎么都要试试爬上来。终于可以上到吴哥窟最高最神圣的位置，亲身感受这个世界奇迹的气势。譬如说长城或者是哪里哪里，你会觉得 是很犀利，但是这个是一个精致的犀利。即譬如我们看到为什么有3000多个像，但3000多个像都是不一样的。即使我们是再起高楼大厦破世界纪录都好，是不是像以前这种神圣的感觉。由16岁到26岁，对父母对家庭，谢霆锋终于学懂接受体谅和包容。他有什么呢？我不知道。我是近这一年才给多了时间我老豆。今天他结婚生仔，以爱回家。我相信我继续做我的事，亦都是因为我希望我第日俾到一个更好的生活我的小朋友，或者我太太。转头继续同谢霆锋向柬埔寨出发。昔日高棉的繁华生活，今日我哋只可以从吴哥城遗址的浮雕睇得到。好似市集买卖的情况，村民互相捉失牙。古代社会男耕女织，回归翻最单纯的家庭关系。古代文明会有消失的一日，但是千载不变的
是人类最基本的人伦关系家。距离吴哥窟20公里的范围有一条村，这里的村民仍然是过着古代高棉人的农村生活，就连他们的样貌都有高棉土著的特征，皮肤黑，鼻比较扁，嘴唇比较厚。这户人家爸爸叫阿力，妈妈叫阿朱，他们有四个仔女。每日阿力会落田捉鱼，妈妈负责煮饭和打理屋企，一家人过着简单的家庭生活。一支一支的陷阱呢，就其实是那些定位的鱼竿来的，诱引做利，咁你插翻喺呢个位，其实已经睇到好多鱼仔咧喺度游嚟游去嘅，不过系唔够大条去上钓啫。其实呢个只系一个捞鱼方法，亦都坦白讲系睇运嘅啫。就因为佢唔系用任何利去引佢上钓，只不过系捞，起码自己捕到咯。你话米佢哋唔会忧，因为自己有田。咁你話有魚食添，因為呢個位係佢哋嘅。每一個人喺成長中，總會反叛，總會同父母對抗，總會以為自己可以離開父母、離開家庭一飛沖天。但係當喺人生中跌過、痛過之後，先會發覺只有父母、家庭永遠默默守候喺你身邊，等你回家。而家自己入咗行，入咗娛樂圈，咁更加感受到所謂嘅身不由己。你話家庭温暖係咪真係因為一定要媽咪爹哋每日喺屋企煮飯俾你食？咁因為爹哋媽咪都係藝人，所以我而家都唔可以每日陪我老婆。我想唔想？我想。諗翻媽咪爹哋，我相信佢哋都會掛住個仔，但係因為做緊嘢，但係做緊嘢亦都係因為個仔而做嘢。冇人可以选择出生喺乜嘢嘅家庭，冇人可以选择边个做自己嘅父母。喺谢霆锋嘅家庭里面，妈妈迪波拉系姨母，爸爸谢贤系慈父。有一次我俾我妈咪打，咁啊连底裤都脆坏噶啦，咁啊打到系攞麻打麻雀嗰啲排尺打嘅。打到都幾犀利嘅啦，咁跟住佢翻到屋企唔見到個仔，咁佢問我媽個仔去邊啊？冇啊，出咗街啊，抌咗佢出街。出街嗰陣時住喺沙田，咁我老豆就話：你抌我出街出幾耐？唔知你抌我出大約係兩個鐘度啦。咁佢就跑上跑落，總之廿幾層樓跑暈曬。我老豆話跑暈廿幾層樓都見我唔到，敲埋人哋房門啊，敲埋即係屋企門啊，有冇見過個仔？冇。咁我係連底褲都冇著，佢話後屘過咗個幾兩個鐘之後，去到唔知係廿一樓定係幾多樓，總之一開門，佢話已經喘曬氣，佢又唔係搭 lift， 佢係跑樓梯。一開 lift 嘅時候，見到有個小朋友成身痕，但係望住塊鏡喺度揈，咁我老豆都話佢唔知係好笑定好嬲，咁但係即係我諗呢啲頑皮嘢係令到即係我哋嘅關係幾深刻嘅。父亲谢贤是60年代红极一时的小生，儿子谢霆锋是当代的年轻偶像。年龄虽然相差超过40年，但是关系反而似朋友多过父子。即我反而对住爹哋就吓，你仲敢着呢啲嘢？即系咁咯。即系有时系咯，我而家我旧时都带好多嗰啲即系。嗰啲飾物嗰啲嘢嘅，咁啊戒咗好耐，又貴又重又辛苦。有時我而家我撞到我老豆話唔重嘅咩？即係或者係即係好嘥啊！哇，唔熱噶，皮褸嚟嘅喎，即係會咁樣。咁佢中意咁咪得咯，係我唔問嘅而家都。喺成長當中，謝霆鋒同好多年青人一樣，都曾經反叛，曾經自以為是。曾经以为自己可以一飞冲天，曾经伤害过自己的父母。因为我小的时候，他常常说，你知不知道你老豆我拍过多少百个小时的电视剧集，多少百部戏，我在那里听。1998年
我攞住金像奖翻屋企，我同老豆讲话，你成日话你拍过几多部戏，几多百个小时嘅剧集，你攞金像奖未啊？佢冇出声，佢望住我笑，跟住行翻入房。我前日有记者问我嘅时候，我好想同佢讲，可以凑大一个咁麻烦嘅仔，但系对住全世界继续笑嘅，佢先至系最佳嘅演员啦。有时我唔知佢谂咩嘅，即系咁嘅年纪，但系。他有什麼呢？我不知道。我是近一年才給多了時間我老爸。由16歲到今天26歲，又做人家的兒子，到今天成家立室做人老公，對家庭，特別是對父親，謝霆鋒終於學懂了接受、體諒和包容。有時他自己也有這樣說，他說你理得我而已，他說我還記得你名字，好聽不說，好聽不，就是好話不好聽。然後他經常都說，他說你理得我而已，就好話不好聽，只剩下幾年命，沒所謂。那又即你說做兒子的想深層是啦，即是對的，他說得完全對的。每个人可能最终都会回归家庭。今日的谢霆锋和张柏芝建立了自己的家庭，很快会做人家的父母。家已经在不知不觉间成为谢霆锋人生中最大的动力。现在结了婚，前几天做宣传，在内地做宣传，真的会觉得累的时候，很直接會摸那隻戒指，因為現在做事不只是為了自己做，現在自己是已經在做謝霆鋒做的事，不是在做謝賢的兒子做的事，但是也是因為這樣，我更加要當積谷防飢，為未來的希望下一代，所以忙忙的，我當凌晨5點又行起身，又會繼續做。家对你来讲又是什么？但愿每一个人都能够以爱回家。40亿金雕玉砌的文莱皇宫，第一位参加帝王夜宴的香港艺人曾志伟。我现在身在文莱的皇家宴会厅。金凳、翡翠钻石，看得见的荣华富贵。皇帝象征无穷的欲望。每一个人都有欲望。曾志伟半生追逐名与利、权力欲、物欲，欲望对他来讲究竟是什么呢？其实欲望是无穷无尽的。欲海无涯，何处是岸？一年五晚，曾志伟带我们向神秘而富贵的文莱出发，感受真正的国王与我。
建筑吴哥窟的石块是由40公里以外的深山运来，这些在石上的窿就是当年运送巨石的秘密。其实大家会看到吴哥窟整个地下每一块石都有这些窿，这些窿就是起吴哥窟的时候用来方便搬运的。